老吴简直是利欲熏心。很多人说老吴上门拿车啊，都只拿大活，比如说全车整备。实际上呢，只要你第一时间能想到我，不管多远，不管多大多小的活，我都可以上门。今天很忙，有一个我的粉丝来过一次啊，需要我上门取车，接近100公里，只是做一个保养，全车检查一下，我们照样可以取车。现在我们出发。Go，出发喽！黑咖啡并没有的呢。是开个在帮忙唱歌。你把我带到你门口，我停你门口去。你别说啊，住在这个地方还是不错的，风景优美。这你们家？这你们家？哦，这么大个房子，这住的大逼啊！OK， 有什么问题？还有个，往左边打盘的，它是这样抖是吧？不是抖，它像压的那个豆腐块子的检测板啊。好。我这开得好自行车还没因为开得晓得它有问题噻。好 ，OK。他们就这样的，他好像是把这东西下。哦，电子版，这呢？这个软玻璃水。你自己搞的？你把玻璃水就这样放着？啊。放那里干嘛呢？我有时候放不了。哎呀，我的乖乖，我试一下就知道了。你自己不要那你看这。那个调教那个开子是叫那个试车，是吧？好。有点响是吧？好，天窗一响，他开车好猛啊！我看他开车，哇，倒车速度好快。这是汉川啊，我们在汉川拿车。千万不要认为啊，什么老吴只有什么大单子赚很多钱才会去拿车，像这种车子都是一个保养，都是一些小问题啊，同样可以。这车的问题试了一下啊，还比较简单。第一个天窗稍微有点响，这边上。每一台宝马天窗都会有异响，但有些天窗呢确实很好解决，有些天窗确实难以解决。然后这个车高速有点正手啊，当你任何一台车跑到区间，就是比如说60到80码或者90到100码，震方向盘震啊，车身震，大部分都是由于轮胎动平衡或者钢圈变形所导致啊。这台车一样的问题也不大。然后还有一种呢，像这台车也有，就是高速踩刹车，方向盘有点抖，这个是由于刹车盘不平。平整度不够啊，如果说刹车盘的厚度够，我们加工一下就可以了。所以整体来说，这台车的问题我觉得并不太多。宝马永远逃脱不了一个问题啊，就是漏水。那这台车同样漏水，之前车主也修过啊，只不过它是断断续续的修。这次呢，几个水管、水泵，然后呢，发动机光灯亮是这个碳罐电磁阀和这个上进气格栅。然后呢，发现这个皮带和张紧轮太久没有换了，都有一开裂的迹象，所以直接换掉。最后呢，跟车主做一个动平衡，然后把天窗异响跟他搞定，这台车基本上就结束了。我们这辈老仔脖子上喜欢挂一排，香炉供台上摆，长大才开排行。前程拜三拜，钱包里面多几百，一的是6合彩，难的是等合牌。来财。来财，来财！散了才能好，你不知道，说连招。这把直接和，月花钱交朋友，怕艺高人胆大，让他小忙3条酒。回馈下社会先，摸到那顶皇冠后，找你做事人太多。事情两袖清风说，一阴一阳滋味到死气东来。明码标价的那些乌非黑鸡。车我们已经全部搞定了，本来昨天晚上连夜跟客户送过去的，因为昨天武汉下大暴雨，所以说为了安全起见，晚上就没有送过去。那现在我们质检了一番，马上出发，准备送车。都好了，我都试了，机脚件没有换，没有换机甲件，我觉得还好，稍微轻微有一点点，没必要，没到换的地步，无非就是悬架有点邦邦硬，噔噔噔噔，对吧？像打鼓一样的有点硬。10万公里之后减震它都会效果差一点，反正有什么问题随时给我打电话，好吧？随时你要没时间我就过来，好吧？好嘞，好，对，那你忙啊，好，天已经黑了啊，我们已经马上到厂里了。其实呢，我们取车送车的服务一直都有，那很多也就是一个小保养，只要我有时间，我基本上都会亲自去体验一下车子。然后呢，
我在这里想跟很多粉丝说一下，但凡在我厂里面去消费过或者去体验过的粉丝啊，我希望大家给我多提点意见，毕竟我一个人的能力有限。作为老板呢，我当然愿意把每一个粉丝都服务好，但是呢，也有一些细节啊做得不太令人满意。我希望把我们的服务做得更加完善，把我们的细节啊也优化得更好，持续的改进。特别感谢很多粉丝啊，一个电话，或者说呢，车子遇到了任何问题啊，第一时间想到了我，感谢。